画并写却念不禅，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祟是安宁，福禄前缘亨利贞，送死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，送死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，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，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王化念，王灵得超生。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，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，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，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先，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缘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却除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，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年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十叩首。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恭送济公活佛救世真经，济世群生造三千，公正无私可达天，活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，真经应运出，灾消解除大道尊，修身化世立功勋，八八圣贤记，佛圣先征发慈悲，德则群生得光辉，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朝开妙玄，应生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，白羊逢运道现存，青红运已隐，阳光普照道德扬，万般闲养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净观照，无师指点路一条，千金万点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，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太太白羊运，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智愚止离苦轮，二六十首一，五气朝元一季飞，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，丈六金身照世间，替人醒世
归一安。今明善男女，今闻悟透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苦之，学至中庸病。心诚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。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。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功，理正市民天下通。古今谁无错？过勿惮改入善科，科成过后苦海淘。士农及公谷，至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。今闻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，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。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，万病卸却孽不缠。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祟是安宁。福禄前缘亨利贞，诵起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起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王化念，王灵得超生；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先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园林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却保耳，却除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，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，十叩首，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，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贵不安宁。
庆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老栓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道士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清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令三十六元将，五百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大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宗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迹，念起真言归佛力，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，十叩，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爱祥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姓女张志雅。姓氏江美纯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。回向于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回向于子女，
恳叩请辞。恳叩请辞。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。弥勒祖师。弥勒祖师。南海古佛。南海。南海古佛。济公活佛。济公活佛。济公活佛。月慧菩萨。月慧菩萨。月慧菩萨。慈悲作主。慈悲作主。慈悲作主。祈求战争止息。祈求战争止息。世界和平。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。祈求风调雨顺。国泰民安。国泰民安。国泰民安。世所至道。世所至道。世所至道。圣慈昭阁采纳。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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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感谢各位前贤，那今天后学的学习就到这边，大家晚安。感谢智雅，也感谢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哦，蒋老师晚安，感恩啊。各位点传师慈悲啊，感恩父亲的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灵证，各位护灵证，各位主掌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